公路局在南回公路知名景点9420设置的陆小爱公仔，前天才因为斑驳更换，没有想到昨天就被偷了，游客到场打卡扑了空哦，不禁大骂窃贼怎么连这个也要偷。南回公路著名景点9420上的装置艺术公仔，如今只剩用来固定的石头，游客难掩失落。人家偷走了啦。即使不见了，一样要拍照打卡。南回公路本身是台九线一部分，420公里处连起来9420，谐音就是爱你，成了民众示爱打卡景点。公路局列为幸福公路。4年前11月30号设置公路局公仔，取名为陆小爱，27号才因为斑驳更换，没想到28号就遭窃，民众扑空，一片哀嚎。并配合大武公路段积极调阅沿线监视系统。及访查周边住户，全力侦办中。有网友说连这个也要偷，还有人开玩笑说耶诞节快到了，陆小爱被征回去了，圣诞老公公请他去载礼物。这价值约9万元的装置艺术就这样整座消失。为了不让游客失望，公路局暂时先拿旧有的公仔顶替。先拿这个旧的。大武公路段表示，全国幸福公路总共13支小路，分布在辖管公路景点。没想到9420这路段才刚换新，却在生日前夕遭窃。公路局和警方将全力追缉，希望尽速找回。同时呼吁民众不要任意窃取公有财产，以免触法。记者刘丁香台东报道。